登記用戶密碼 Add User Password 四至十二位，用戶最多可登記合共100組密碼 RF 卡、電子鎖匙，密碼不可重複或與主密碼及初始化密碼相同。按登記鍵輸入主密碼，再按升鍵，按一升鍵，再按一升鍵，輸入用戶密碼，再按升鍵，按登記鍵退出。